子，旁边应该是小很小狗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小狗。I am a potato， 我是一个马铃薯，我不是一个小小的马铃薯哦。那想想我哥哥，还是我的应该是他哥吧？他说他哥哥很小，其实他比较小。啊，他是妈妈，对不起，我说错了，这是妈妈，妈妈是地瓜，然后这个是哥哥或弟弟，他觉得哥哥和弟弟很小一个，他在这里，然后这个小小的一个，然后。也不是一个像我阿像我叔叔一样，就是一个叫什么马铃薯？怎么说？一个很懒惰的马铃薯。然后这个字比较多。他喜欢看电视，没有坐在沙发上。看坐在沙发上可以玩很多游戏。我有这个它倒饼干还有倒牛奶一起放在嘴巴里，然后吞进去。再来对是狗狗，还有狗狗。